做人就是辛苦，我知道，没有谁能替谁受煎熬，何必夜里睡不着，唉声叹气，别人命更好。有心在做，谁都看得到，一步一个脚印错不了，何不说说真心话，何不勇敢活一下，善恶终究有回报，我换个微笑。过一天我做一天，清清白白不埋怨，求问心无愧，就算口袋没有钱，过一天就拼一天，开开心心睡得甜，时时刻刻我都心存感谢，过一天我做一天，认认真真不埋怨，我不比别人重要，也不受轻蔑，过一天就爱一天，有情有义有感觉，风风雨雨我都不怕危险，过一天我做一天，认认真真不埋怨，我不比别人重要，也不受轻蔑，过一天就爱一天，有情有义有感觉，条条大路我都昂首阔步，看蓝天。我都昂首阔步看蓝天。哎，这怎么回事？天水怎么没了？这怎么可能呢？哎，就这样啊，撒泡尿也比那些水多呀。哈哈哈哈，阿福啊，良心而论呐，你这一次还真是福星哎，给我露脸了。扫把，你还会妖言惑众啊！还出大太阳了呢！奇怪，这怎么搞的？这太好了，真的是太好了！虾兵蟹将，在！你们两个是怎么看守龙王庙的？是不是有人故意把天水给倒掉了？我想起来了，事情是这样的。啊！气死我了！江福德，这一定是你干的好事，我跟你拼了！三太子啊，三太子啊，您在此地行云布雨的时辰已经过了，阿禄不得再多做停留。我们得奉送您回龙宫了，请。气死我了！气死我了！三太子，请起驾。请请请请请。呀！这太好了，太好了，太好了！雨真的停了。哎呀，这所谓的是雨过见日，波于天晴啊！哎呀，这是大家的福气，大家的福气。福气个什么啊？只不过是一场小雨，却被你说成是一场大海啸的。说的也是，幸亏啊，大伙没听你的话，来个大搬家，否则我们大家当猴子一样耍着玩的。你又？不，大家何必那么生气呢？对，难道你们真的希望是真的下大雨淹大水有大海啸吗？虽然现在可能是大家白忙一场，可是这不正所谓的是只怕万一不怕一万吗？我缺你的一万啊！我要不是你啊，我现在已经拜了堂，在家里面大宴宾客了。说的有是吗？就是，真是的。你误了吉时，这件婚事恐怕得重来一次哦。那我的喜宴、请帖，还有迎亲队伍，这些花费，通通都要再来一次吗？说的也是。王福，你要陪我。对。我有什么陪你啊？没钱。来人，
给我打！哎，等一下，等一下，你们把他打死，他也没钱还呢。万一他一受伤，一状告到衙门，那就更麻烦了。我们现在应该好好的想一想，让阿福怎么偿还这一笔。那，哎，你们可以找阿福的父母谈一谈。阿福的父母过世了，他孤零零的一个人。你不是他未婚妻秦英淑吗？对呀。哎，田老爷，你的准女婿他闯了大祸，你总要负个责任吧？不干我的事儿，不干我的事儿啊。哎，这我的金钱损失可以衡量，可是我的精神损失啊，却难以估算啊。田老爷，您要是不给我一个满意的交代，我就告你。对，我们就……等等等等，什么叫满意的交代啊？这，我要你们赔偿我100两银子啊！100两，等一下。你是土匪呀你！你干脆去打劫算了，100两。就是啊，这个什么年头啊！啊，100两这么好赚呐？哎呦，干什么？你们把话说得这么难听呐？那好，你们不是都有搬东西来吗？是吧？那全部都给我以物相抵，都给我搬回去！不许动！不许快点搬！你们谁敢动，我就告你们打劫！对，告你们是土匪！对，出不来了。你们不要冲动啊！闹上衙门不是开玩笑的，到时候是有理变成无理了，这我不管。那好，我们去告官，我们去找县太爷评评理，看看到底是谁有理。笑话！嘿，一个没有成亲的女婿闯了祸，这我们得赔偿，这哪有这门子道理啊？你去告官了，哎，回头我就去退婚。不能退婚，不能退婚！道长，道长，道长呢？干爹，干爹！牺牲了，我要讲牺牲了。啊，千算万算嘛，唔打工哦，那王府这个人哦，啊，真是阿哩遐板板，哼！啊，那龙王三太子叫挖一个尔，卖讲大海啸了，连那雨水都滴无三滴。有在钓，我咧想，敢会有人偷偷把淡水倒掉？哎，敢会这个王府去龙王庙参拜的时候，变什么出头出来？干爹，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个王府在无意之中救了所有老百姓的性命财产，还包括救了干爹的官位前程，可是功德无量哦。啊，他一做更加大的功德啦，上天知影。第一人都唔知影咧，那这样不是白费了吗？干娘，怎么办？怎么办？还佮有这个退婚的代志，他这个田英淑今晚唔知安怎。爹，我求求你，女儿不要跟阿福分开。哼，阿福那个扫把星，没有一次不是叫我气饱了肚子，瘦掉了荷包。我能忍到今天的，已经是仁至义尽了。是啊，他那么邪门，你都还没跟他成亲，我们家就鸡飞狗跳不得安宁。你要是跟他成了亲，哎呀呀，我不就倾家荡产、家破人亡吗？阿福不会永远这个样子的，人的运气都是有高有低的。爹，当初你把我定给阿福的时候，他也不是这样的光景。哼，如今人家日子难过了，你就要退婚，难道你不怕人家会骂你，说你嫌贫爱富、不仁不义吗？你给我住口！我告诉你，阿福闹出这种乱子，我要是再不退婚，跟他划清界限，早晚会受他连累，遭人排挤，闹到地方上毫无立足之地。就是，小妹。就算你不怕倒霉好，也得替父母想一想。再说，你又怎么忍心因为你自己而葬送一家人的幸福呢？女儿愿在神前起誓，我嫁给阿福，好坏一人承担，绝不连累田家一人。哼，那是不是从此也不踏进田家一步？
就此老死不相往来。田英淑，我养你这么大，啊，一句好话没有，为了一个王府，我说一句你顶一句。你眼里没了三从四德，怕是连天地君臣父子五伦纲常都没有了。爹，你已经被私心和成见所迷。女人若是聪明，才是陷爹于不仁不义。女人愿做一时的忤逆女，也不愿意做千古的不孝人。哎呀，你简直是强词夺理！老爷，老爷，你别生气，我慢慢跟他说。英叔，你的心事娘都了解，可是我们也不是没有给阿福机会。你说他时运不济也就罢了，可是他偏偏是那么样的不争气，这会儿闹得满城的风雨，你爹的脸都给他丢尽了，还惹祸上身，不得善良。你将心比心，站在你爹的立场替你爹想想，也站在我的立场替我想想，我怎么舍得将自己十月怀胎的心肝宝贝嫁给那个不争气的人挨饿受苦呢？就算是不宜出事，我也甘之如饴。如果你们一定要我们分开，那才是陷我于万劫不复的深渊中。哎呀，妹妹呀，你自己何尝不是为情所迷呢？你怎么不打开心眼想想？难道我们是存心跟你作对？我们这么做还不都是为了你好啊？是啊，你姐姐说的对。英叔，你指望着阿福能够时来运转，但是我看他却是每下愈况，我怎么能够拿你的终身幸福去赌呢？听娘的劝，长痛不如短痛。娘的年纪大了，不知道还有多少日子好过。不要让我再为你牵肠挂肚。就算娘求求你，娘，你不要这么说嘛，娘。傻孩子，我知道，我知道你很痛苦，但是岁月可以冲淡一切。娘会陪你熬过去的。不，娘，女儿不孝，女儿不能答应。娘，我求你再纵容女儿一次，再成全女儿。女儿给爹给娘磕头。英叔，你不要这样，你不要这样。行了行了，都别再劝了。他已经是鬼迷心窍，不可理喻。不管他怎么想，横竖我都要退婚。爹，如果你坚持退婚，女儿愿一辈子伺候你，终身不嫁。哎，等一等，小妹，这种话可千万不要这么急的说出口啊。是吗？是吗？这世界上好男人多的是啊。就是啊，不讲别人，就拿余承宗余公子来说，英俊潇洒，风度翩翩，为人正直，心地又善良。家大业大，这人有人才，钱有钱财，这么好的金龟婿，就是提的灯笼都找不到。好了，说了半天，原来你们连对象都帮我看好了。小妹，我们是怕你浪费你的青春。说是阿福不争气，要我们退婚也就罢了，原来是要我嫁给那个余公子，我办不到。别说什么余公子。就是皇太子，我也不嫁。你，老爷，你别管。田英淑，我就算把你嫁给猪，嫁给狗，嫁给鸡，嫁给鸭，我也不准你嫁给阿福。不嫁给阿福，
我终身都不嫁。嫁与不嫁，由得我，由不得你。想寻死啊！好啊，你马上去给我死啊！你前脚踏上鬼门关，我后脚就去要王夫的命。哼！哎呦，你这丫头怎么那么傻？怎么回事啊？哎，于公子，发生什么事了？哦，哎呀，还不是为了王夫的事，全家人都闹成这样了。哦，没事了，没事了。田伯父。田伯母，大嫂，英淑小姐，朱家那边我都摆平了，以后不会有麻烦了。你是怎么摆平的？那个不重要，现在没事了，没事了。你瞧瞧，你瞧瞧，阿福给咱们家闯的祸，人家于公子都摆平了。以前顶多剩四五碗自己吃啊，现在只卖掉半桶，卖了半桶很棒啊！嗯，就表示村子里面至少还有一半以上的人愿意接纳我、谅解我啊！你真是无药可救的乐观呢。哎，嗯，只是我不知道该跟田伯父怎么交代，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爹怎么说怎么做，你都不能放弃我们的婚事。田姐姐，是不是你爹要退婚？幸好我们还有没有证。当初帮我们打扫金锁的阿云伯就是人证，还有金锁就是物证。阿福，你应该知道要怎么应对的吧？吃里扒外，不知羞耻的东西。养你二十几年，啊，到头来却教别人怎么对付我。小梅，什么人证物证？你真要王夫去告你爹？义叔绝对不是这个意思。伯父，住口！谁是你伯父啊？我告诉你，王夫，我要退婚。不，我不要退婚，我不要退婚呐、啊！我别说你把人证请来。就是把你死去的爹娘请来，我也是说退婚就退婚。就算你告到官里去，这种家务事儿也是谁有钱谁就告得赢，我不怕你。告就告嘛，要你走遍天下，上到大天平里呀、啊，要不然到城隍庙或者土地庙，上神明天平里，看看要站在谁那边，啊，敢不敢，敢不敢？哎呀，不要说了。王福啊，说真的，我也很同情你。只是倒霉吗？时运不济。我听说岳父在认识你爹的时候，你爹比我岳父还要有钱啊。哼，他一出事不久啊，他爹就得了什么不知名的急症暴毙了。接着呢，这家里头啊就接二连三的发生一些很莫名其妙的事儿啊，像是打官司啊，闹火灾呀、啊，没几年的功夫就破产了。后来他娘病倒了，连治病的钱都没有，不久也过世了。啊，这就对了嘛。所以我说啊，你要不是瘟神投胎，就是扫把星转世。就算他是瘟神扫把星，我也一辈子跟着他。阿福。你要是真心喜欢我们英叔的话，你又怎么忍心把你的倒霉运带给他呢？难道真要像你克死你的父母那样吗？姐夫，你说这话太伤人了吧？好，好，那我们不说过去，就说现在好。
现在大家把你当成疯子似的。再看看你的生意，你的生意现在这么差，你拿什么养活我们英叔啊？你又凭什么给他好日子？你真的要我们英叔陪着你挨饿受冻，你的良心过得去吗？不管怎么样，你都坚持到底，不放弃我们的婚事。阿福，这是我们定亲的金锁片，真金不怕火炼。哼，你们大家看看，这个是什么？头脑擦不洗，随时老心碎。这个是什么？阿福，阿福，你的金锁片为什么会在你这儿？小妹，所以我说你傻，你还真傻。只有你把婚约看得比黄金重要，而这件信物在他的心里。只值一帖风寒药。天姐姐，阿福哥是为了治我的病，救我的命，才会把这个黄金押给他的。这个小丫头是谁呀？为了一个不相干的人，你能把这件这么重要的订婚信物都给拿出来抵押？可见你在他心目中是多么的微不足道。像这样的人还有什么好留恋的？谁像你呀、啊？见死不救死，要钱却乱骂人！臭丫头，你敢骂我？你好了，永康，既然金锁片都在咱们手上了，也不必说那么多了。走，我不跟我回去。阿福，秘书，秘书，秘书，你想干嘛？想干嘛？你没有了信物，你还想追他吗？告诉你，你已经没有资格了。土地公，土地婆，您真灵验呐！我终于成功的把跟王福的婚事退掉了。这个代志，不是我跟你斗三工的。嗯，我头一摆拄到人在嫌我，啊，我感觉真有罪。今天我除了来还愿和答谢之外，还是想请土地公跟土地婆继续保佑英叔和余承宗能够结为夫妻。再次拜托了。哪呢？请。啊，谢谢。哎，田伯父，真巧啊，你也来拜土地公啊？一点也不巧，是我和我岳父故意约你来的。程宗啊，我听说你第一回和英叔见面。就在这土地庙啊！是啊，嗯，岳父，这真是因缘天注定啊！想不到土地公、土地婆是大媒人呢、啊。嗯，你把家好看的，底部看的古稀奇。嗯，我是看对人家来了，我这不是我的看的呀。陈总，我让你当着神明之前，还有我岳父的面前，给我说句真心话，你说。你心里头是不是真的很喜欢英叔啊？这，这不就结了吗？对呀。老爷，刚才出代志哦。过去啊！
你为什么要把剪刀给他？要不杀我，我就不会拦他去当尼姑了。家不要，爹娘你也不要了，什么三从四，你全都丢在脑后。是我这个做母亲的不懂得教女儿，才把你教成这个样子，是我罪该万死。娘，请您原谅女儿不孝。女儿千万个愿意永远留在您身边伺候您，可是让我嫁给别人，女儿宁愿出嫁为你。娘，我求您可怜可怜我。娘，傻孩子，你为什么这么痴情？娘，我求你，你现在只懂得谈感情，不懂得什么叫做贫贱夫妻百事哀。可我宁愿让你现在恨我，也不忍心看你出去撞得头破血流才后悔莫及呀。静叔，娘，看住他。成亲之前，绝不可让他踏出房门一步。是。阿福哥，阿福哥，事情不好了，田老爷把田姐姐许配给余承宗，哎。承认，我就像人家说的，我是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扫把星。可是人家田姐姐又不嫌你，是你不是很想跟她在一起吗？哎，真正的爱啊，就是要为对方着想。你想象，林叔跟那个醒鱼在一起，一定比我幸福百倍。就算再痛、再苦，我也要打落牙齿，活血吞。可是这样，你不是太可怜了？只有英叔才能得到真正的幸福美满，我就无所求。我是仙，君我马仙，马仙吵吵闹闹吵不仙，虽是老先生。你搅和了半天，那个叫王福的到底是个怎么样的人？他是个大善人呐。大善人，那你就应该帮他喽。哎，他帮到王福的未婚妻，哼，都快嫁给别人了。我还是要继续帮他。再帮下去的话，那田英淑
和余承宗就快子孙满堂了。喂，你两个点点没人跟你讲。岳父大人，其实那王府他表面上看起来是个时运不济、霉运不断的人，但是呢，他都是在替人消灾解厄，挡掉更大的灾祸，所以他不但不是个扫把星，还是个福星啊！真是稀奇啊，何以见得？像过年期间，他撞到了一个摊贩，但由于他这么一撞，耽误了时辰，也让这个摊贩躲过了一场的横祸。还有那鞭炮事件也是一样，因为他拿他的豆花与那炮贩交换所有的鞭炮，分给那些小乞丐们去玩，否则啊，那炮贩会因为一个意外而引燃所有的炮，那轰的一声，炮贩可能会变成泡菜啊。海啸事件也是同样的道理啊，但是难能可贵的是，他从来不怨天尤人、自暴自弃，反而是呢，时时心存善念，热心助人，所以小旭才鼎力相助。真难得啊，听你说的头头是道的。哪里，是岳父大人通晓事理啊。文判武判。恕下在，你们两个机灵一点，要见机行事，多卖点力，知道吗？是老爷子，是不是可以请两位大哥查查余承宗是什么来历？你们两个快查查生死簿跟功过簿。是。启禀老爷子，这功过簿上没有此人的名字。啊？老爷子，我这儿也没有。那么就只有一个可能，他根本就不叫余承宗。那他到底是谁？受不了，让人受不了，那么大大的。
对啊，你是我的福星啊！你看，一有你啊，我的生意好都卖光，所以你天天都要跟我在一起啊！哎呀，踩到狗屎了，脏死了！哪里黄金黄金？什么黄金啊？很臭。那这样子好了，你先回去，我在这边把鞋子洗完，我再回去，好不好？哦。在洗鞋子，这个刚刚踩到狗屎啊！不，黄金，黄金。什么？我在这洗脸，你在这洗鞋洗狗屎？气死我了！我的钱包，我的钱包。我去帮你捡，我帮你捡。钱包。哎，我从来没有看过像你这样的人哎，为了别人事可以这么奋不顾身，你知不知道你差点为了这袋银子而送命？不要把我说的这么伟大。当一个人万念俱灰的时候，谁管他能死还活着？你为什么会万念俱灰啊？哦，我知道，一定是为了哪家的姑娘。嘿，被人家抛弃了。林叔他不是这种人，都怪我自己，我自己不争气，老给人家找麻烦，家道中落，没一样可取之处。我哪有什么资格配这么好的女人？难怪人家会退婚，另配良缘。是啊，你说他值得更好的归宿。这么说，是你抛弃人家？不对，是放弃。哎，你很奇怪哎，我不懂你哎。你跟为了帮助一个不相干的人去捡钱袋，你可以连命都不要，那你为什么不为了一个自己喜欢的女孩，拿出刚刚那种奋不顾身、勇往直前、努力争取到底的精神呢？你不懂啊，你根本就完全不懂。就算我现在争取到她，那也是满足一时的私心，得到一时的快乐。
这结婚是一辈子的事情，我这样子反而会害苦他一辈子。我说你才不懂呢，女孩子家刺青起来啊，谁会想那么远，眼前都过不去了。那你看看你，你都万念俱灰了无生趣，将心比心，那你英叔怎么办？你先别担心一辈子苦不苦，你先想他活不活吧。我是仙，爱困我嘛仙，恩恩爱爱人心仙。那，你看看你，你都万念俱灰了无生趣，将心比心，那你英叔怎么办？你先别担心一辈子苦不苦，你先想他活不活吧。真是的，爱一个人呢本来就是自私的，要冲大方呢你就根本别去爱。我告诉你啊，你听我的绝没错，我也是将心比心才。你继续说下去啊。我说完了，我走了。你瞧，我在这儿耽搁了这么久，连正事都忘了办了，先告辞。随时都担心婚事有变，这才叫爱一个人呢本来就是自私的，要冲大方呢你就根本别去爱。阿母，你答应我一定要坚持下去，不管我爹怎么说怎么做，你都不能放弃我们的婚事。那你看看你，你都万念俱灰了无生趣，将心比心，那你英叔怎么办？你先别担心一辈子苦不苦，你先想他活不活吧。我的苦只有在你娶我过门那天才能解脱。哎，三弟说错了，我真是个大错特错的糊涂蛋。我英叔，你等等我，你等等我，英叔，英叔。再贵重的礼物也衬不上英叔小姐的高贵，小婿只是勉力为之啊。依我说呀，你这个女婿才是上天赐给我们最珍贵的礼物啊。是啊是啊，于公子，我有你这样的连襟真是我的荣幸哎。啊，我说陈忠啊，以后咱们可就是一家人了。你那个珠宝生意别忘了多跟姐夫合作合作啊。哦，一定一定。快让开让开。是你，你跑来干什么？你们这些奴才门户怎么看的，还不赶快把他轰出去。不，我看他们还是不要碰我的好，以免因为我又惹上什么倒霉的事情。伯父，您先别生气，我有些话想要跟应叔说，你能不能让我跟他见面？阿福，你也不看看我们家现在是什么情况，于公子现在来下聘了，你
我非见医术不可，求求你成全我可以吗？我们也拜托拜托你成全我们可以吗？别再纠缠不清了。就是啊，哎，阿福啊，你跑来搅和什么？你看看我们家里面正在办喜事，哎，你有什么不平衡？你也不必跑来把霉运带给我们嘛，啊！啊，别跟他说这么多了，你来把他给轰出去，啊，把他赶出去。我，哎哎，你们还赖那干嘛？把他赶出去啊！赶出去啊！叶叔，快，叶叔，你快出来！叶叔，我就是不信邪，你怎么样啊？叶叔。叶叔，你给我进去！我以为你不管我，就这样放弃我了。叶叔，对不起，都是我不好，我让你一人独自受苦。你放心，从今天开始，我要跟你在一起，永远不分开了。叶叔，哎呦！总是有情人会当体会。歌声落下的心意，你看今夜因两人的月长圆，不通搁再使我吞落悲伤的目屎，是伊是伊温柔我的心，是伊在我身边。心内知影我会惊，犹原疼惜无奈的我。若是会当知影我的梦，请你一定着爱保庇。